在主宝驾前迎中，焕然的定交感，好似闪烁远行辛苦，乃金磐石之音，好似旷野新风居处，长途西见凉亭，到此的时间头重担，仰立奔赴前程。三三庄严之释迦，我常抬头瞻仰，双眼如见宝血清流，为我舍身之香，热泪满眶，春心如烈，两世之喜思量，思量我身不配受恩，思量阻碍非常，愿在宝驾前迎中，施主还然心道，我不寻求虚日光华，应有此光普照，世界荣华不足贪图，得失无关重要，但将罪恶看为小事，宝驾看为荣耀。